乡亲好，欢迎收看村民台会，我是王小 K。大家看到我伫下度冻酱青、冻酱嘅蔬菜哦。了大部呢就是云林县求富乡嘅新凉湿地哦。那个湿地佢嘅生态多样性非常丰富，像系爱用叫嘅钓喔，就有220种安多，植物呢就有230种，做得讲系非常珍贵了下罕见嘅湿地哦。不过呢，了下。了个求富乡公所运算到了湿地嘅选条，某到207个位数，为准备去嘅了个变种嘅专业染气哦。大大安嘅染气对呢下动动度嘅发展嘅用其产业为带来嘛嘅冲击到送回，才提嘅乡亲见面，佢哋系反对也系赞成嘅哦。佢哋反对嘅理由有合理么？乡公所坚持为做嘅理由有系嘛嘅？呢下呢就会来到了个求富乡，去到新乡村嘅大部，求乡亲朋友还有复杂专家共所代表向下来讨论。开会了！大家咧下度天天讲票，来到村民台北嘅讨论现场哦。来下就来到咧求富乡，大家看到系温两江嘅面条签了安酱嘅苗片哦，真紧占咧动作嘅呢个乡亲都咧关心了解佛法从嘅议题哦。影片为大家绍介对比 ，TV 呢位绍介系了解求富乡共所嘅代表特助，介绍的是苏国平，苏先生你好。主持人好，大家好。天意为那边的少改系立法委员，大家都动手时系我们的邱文燕邱委员你好。主持人好，大家乡亲好，大家好。欢迎委员哦，委员也因为动关心了张议题哦。第三位那边呢，你少改系你个求富乡嘅代表王西边王代表你好。各位乡亲大家好。大家今天来这么多人，其实共同要关心一件事，在我们的口湖乡这个乌金的故乡，是不是适合来做这样子一个大量体的火化场哦？其实我们讲到我们口湖乡有一个非常有名的这个成龙湿地，因为它的名字跟一个有名的公众人物的名字一样，所以外地人听到哦，有个成龙湿地哦。其实成龙湿地有自己的故事，有自己的美丽与哀愁哦。先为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来简单介绍一下。其实这个成龙湿地啊，它不是一个天生本来就有的湿地，它说起来算是一个历史的伤痕啦。因为最早在30几年前的时候，大家看到连续几个台风，1986年的韦恩，1997年的赫伯，那时候引起海水倒灌，当时的整个口湖乡啊，有将近900公顷的良田美地都淹没在这个咸水的这个海面下哦。那将近呢有240公顷的这个农田。已经都废耕，没有办法耕作了哈。那在这样子一个海水这个倒灌，然后这个积水长期不退的情况之下呢，这里的耕地没有办法再利用了，所以慢慢的反而这里的生态就越来越好。所以其中呢，大概有171公顷左右，就形成了我们现在称呼它叫做成龙湿地，生态非常的好哦。那我们看到说，原来成龙湿地它这样的过去是一个算是美丽的哀愁。那本来农民要依据它来落实生活的这些农田已经废耕了，没有舞台了怎么办呢？我们的台湾农民就是最刻苦坚强了哈，他们就找出口，所以把这些农田化作渔温，所以就开始来利用这样的渔温来继续做他们的生产，所以这也是很典型一个地层下陷从劣势转换成优势的一个典范。那他们怎么做呢？过去呢，因为我们的口湖乡就是因为海水倒灌、这个积水未退的关系，所以农地都休耕了哈。那这样子呢，他就开始。在地的村民就把它转换这个劣势，开始有这个养殖。我们看到在口湖地区这个农渔产的特区，它的成绩相当优异哦，包括台湾鲷、文蛤、乌鱼、虱目鱼、草虾，这样子全部加起来，这些渔产年产值超过200亿，这是非常惊人的哈。那我们再看到乌鱼，你哈嘎卫公干。尼轮啊，这种乌鱼子啊，它是全台湾市占超过60%，所以在全台湾各地很多吃得到乌鱼，其实都是来自我们口湖乡。所以你说我们口湖乡是什么风头水尾的偏乡僻壤，其实也没有多偏乡僻壤，很多金呢，它是一个正在发展的地方。那我们也知道说，养殖产业它高产值，相对呢也高风险哦。如果说像台风这样的恶劣天气，或者是说有一点点环境上的破坏，对这个产业来讲都是一个很大的威胁，可能会产生崩盘、全军覆没。所以要在这个成龙湿地的附近，要来盖一个火化场、一个殡葬专业园区，到底对这里是冲击还是加分？那在地的乡亲有什么看法？你先透过新闻报道，好好的关心一下。
除了尾牙过去，鱼的扑通抢订外食，鱼年烟乌鱼养殖产业是全国第一例。特别多位重要的建议，就当总会有5类，全台湾差不多有60，是对客户来嘅。那边我看到的是叫么乌鱼子有个海胆，有个太虾、海参哦，也比雪山多。但是呢，都健康看哦，还冇要摆嚟攝種起來。所以我認為也不蔬菜當有嘅發展嘅前瞻性。水茶一年又一年，數固定唔同。對阿珍來講，從細就喺唔同附近嚟睇嘅，水茶商一直談到睇。故所畢業過後轉到家鄉創業，養出摩托嘅拍客工。當青年人口好不容易回鄉從事所謂的低級的生產的時候，想去傳承，想去承接，以免我們糧食出現很大的斷層的時候，如果跑出一個對環境很傷害的一個環境的時候的因子的時候，其實對青年返鄉其實更會加劇啦。這是我們的根，也相對是我們飯碗的時候，其實只能奮力一搏嘛。較早阮是咧飼滿啦，來叫滿的，弄了呀，弄了甲就經到即嘛吼，換飼鱷魚都咧要養一啦，都互咱有人趁，加減啊趁過。即忽然間鄉里委說講要創個咧火葬場要多做咧，咱只受污染就啥嘛，如果弄一路都無效嘅啦。大家看，鴉片點嘅呢，都係民眾血魚嘅素菜，就係意思綠色嘅素菜哦。不過也係清潔嘅，所以也係向公所計劃愛啲我嘅後輩鴉片起來生命延期。大家就清楚講，一延期里綠色嘅素菜呢，就差唔多500公尺，就冇1公里。按佢嘅距離呢，都是指延期起來過後，佢帶來嘅影響會影響到大家嘅生活嘛。要做迄種就是即地，有無？即間咧後壁面就是啦，吼。只後壁面過過就是攏烏油窟啦。伊即擺起遐伊迄水嘛是提位即條處理遐角嘅。哦，你像講伊咧燒，迄個水伊嘛是換來提位一條處理遐角嘅。烏魚產業為客戶地區創造出當好嘅經濟價值，用出付出獎延期起來過後，為了亞地無見看板滅壞嘅。唔好做就對啦，唔好做到迄種情嘛。做好就叫大家生活。靠着崎嶇的生活是拢，計算講拢好思維的。乌鱼子它是需要經過日曬啦，好日曬，然後就是怕說到時候，因為如果蓋了有粉塵，誰要吃我們的烏魚子？哎呀，人家會說這個是有碳烤口味的，人家會怕嘛。這條路沒係神法，有心意，沒有感情。阿公阿嬤賦予我們這個土地。給我們這個這麼好的福利，那我們是不是要為了我們下一代，然後去保護這塊土地？因為有土地才可以人才可以活下去嘛。那如果我們附近都是這些不好的設施，好的設施我們歡迎它蓋起來，但是如果像這種不好的設施，我們就可以去拒絕它。生命延期我希望喺當天做出唔係新嘅話題嘅，當天嘅討論年幾年引來引導。口湖乡已經不適合耕作了哈，所以農民開始化為機會轉機，開始做這個養殖漁業。那這個漁業的產值也慢慢逐年的拉高，成績越做越好。在這個成績越來越好、見有起色的當下呢，鄉公所主張要再來新建一個這樣子專業一條龍的殯葬園區。到底是這個攔腰砍斷原有的成績呢，還是說真的就帶回來地方的發展？我們把時間交給地方的自救會，我們來聽聽你們主要的訴求跟反對的理由在哪裡。咱雲林縣71萬的人口，目前咧路啊已經有6口，6口路啊目前一年平均起來，甲差不多5700幾人。伊所6口路會當收13000個起哩，所以咱即馬平均所收的甲差不多4成爾。為什麼咱來個第二做，對無？過來，咱雲林縣咱這個口湖鄉咱這邊攏是產業的，大家攏靠這烏魚子這產業咧用，今仔來做這污染。伊攏講袂污染，恁敢要信？伊講會帶動咱的地方的發展，恁敢要信？總幹事，那我請教一下，所以其實對我們在地的這個養殖業的業者來講，蓋這個火葬場，他覺得直接就會破壞他的生產基地，是不相信的。
来破坏咱遮口湖乡咱遮嗯渔产业的发展，因为你来做着这火葬场的时阵，大家听到咱口湖乡的物件送敢买。是。好，总干事先谢谢你，待会我会陆续请教。所以乡亲反映到说，哎，这样会不会就是直接破坏了他们好不容易经营起来的成绩？那我再请教地方的这个养殖渔业哈，这位大哥你好，我想请问一下哈，目前我们现在的养殖的成绩哈，你们好不容易经营，把这个名声也做上来，你们现在最怕的是什么呢？顾忌又在哪里？我们口湖乡自从尾烟台风破坏以后，赫伯台风还有612水灾，我们好不容易从那个艰苦环境中站起来这几年。我们的乌鱼子已经打出名号了，只要是台湾要买乌鱼子，都会跑来我们来口湖乡买。那我跟各位报告因为养殖业是我在辅导管理的，我们一年的1级产业生产类加上2级加工，还有3级的休闲，我们一年有200多亿的产值，非常高的产值，非常高的产值。而且我们的年轻人很多回来了，要打造我们自己的品牌，好不容易我们站起来了啊！今天。那个口湖乡公所说要帮我们盖火葬场，这个是破坏，不是建设。他一盖的话，我们的产业通通去掉，完蛋了。好不容易我们建起来了，可以让大家生活好一点你主要觉得哪里不好呢？哪里会有阴影？因为火葬场盖下去，它一定有空气污染、水污染。那以后你东西消费者跟买就说，口湖乡的产品多了一味。死人味，什么人要甲恁买？火葬场旁边的乌鱼子人家就不买了。我们的乌鱼子现在有台湾最高级的一斤4两卖3800，就是讲咱业者的自己很认真，所以我们如果说政府再加把劲帮我们，我们口湖乡以后会变成一个很富庶的地方，不会是风讨水味。所以一旦形象不好，卖不出去，这个产业也等于是说这个就功亏一篑了谢谢你，这位大哥。这个阿伯你好。我嘛请问一下，阿伯，你在口湖乡是养什么呢？我讲，我是阿辉伯的乌鱼子啦，我是饲乌鱼，83年开始饲，就饲到最近拄安尼，拄到了8到拄安尼了会生活。是。最近忽然间乡长宣布讲要设一个火葬场到遐，所有口湖乡的饲乌鱼子的人，有饲乌鱼的人，拢全爱扣起来啦。都很反对吗？都听到讲，你口湖乡的乌鱼子都有火葬场咧污染，他有人敢买，无人敢买啦。阿伯，我请问，乡公所来甲恁沟通，有甲恁说明讲有安怎无？伊咧讲是拢讲袂污染，是干咧听讲尔，我是拢还无接到啦。无听到讲来讲会用是决定的。那他说不会污染，你不相信？伊拢讲袂污染啦。伊迄个水，迄个火葬场的水讲要落地下，才雾倒起来，嘛是去钓遮。钓遮水扣药嘛是拢钓啦，还是会影响到就对了。你即摆过来拍乌鱼子的人，就是咧拍伊即个烧死人的烟，用来嘛是去卡到遮乌鱼子啦。好，啥人敢来买，无人敢来买啦。好，阿伯先多谢。乌金的故乡，我们的口湖乡，会不会因一个火葬场破坏了自然的生态，它整个名声就毁掉了？还有这位大哥要把意见表达出来是吗？我据说的原因是因为新建火葬场会使我们的土地那个没有人要而且这个土地也没有人敢去住了第二点就是火葬场是我们这会影响到我们我们养殖业者造成我们养殖业者非常大的伤害因为伊出来水啦伊出来烟啦伊臭味会互阮的渔产品无人通买啦，会影响到阮附近的居民的生活非常的济啦。所以水跟空气你们都担心。好，先谢谢你我们第一波听到4位乡亲其实都是反对盖这个火化场的显然他对这个疑虑是非常高。不过我们看到口湖乡公所主张要新建的这个火化场，它的一个设计是怎么样？其实这个预定地是乡公所的公有地，在过去就是当做殡葬使用，所以在用地取得上是合法的，没有问题。但是合法有合理吗？我们来看到这短短不到100公尺的地方的对面，它就是我们成龙湿地的边缘。那这个纳古塔的正前面，大概不到500公尺的地方，就是我们养殖大哥的养殖的渔温。好，这还不只是距离近的问题，因为我们知道这个传统的这个火化场，它是用重油去燃烧的。那重油燃烧就有一些重金属它就飘飞在空气。刚刚我们那个阿伯讲，我们的乌鱼子都是天然日晒的都要放到室外来晒这个充足的日光。那如果说这些重金属的污染空气，它沉降落到我们的乌鱼子上面，
那这个产品还卫生吗？还卖得出去吗？这是第一个。那再来呢，乡公所它所要做的这个殡葬园区，它不是单一个纳古塔而已哦，它是一条龙的，有殡葬园区，然后也有火化场，这是连在一起的。所以包括是不是大体的水洗啊，一些固体的废弃物啊，还有焚烧纸钱，还有那些送葬队伍铿铿锵锵，是不是这整个园区的一个氛围？就会影响到我们的产业。今天我们乡公所的特助也来到现场，他就是要来好好的说明。我先请教我们特助苏先生，针对乡亲朋友的这个疑问，你能不能先做回应呢？其实啊，各位的心声，各位的反对声浪，公所都听过，都听到，通通知道。大家所疑虑的，大概有最主要就是污染的问题。那么污染就是有空气的污染，是还有水的污染，还有味道、臭味。是。那么以前我们在这个声明里面也都有讲过，就是说未来了哈，其实这个未来要新建这个火化场啊，不是那么简单呐，这要经过很繁复的这个很多的法令，很多的行政必须要走了哈。那么每一个步骤，每一个阶段都是有很多困难。那现在乡公所就是要做嘛，那你能不能先回应我们到底会不会产生污染的危害呢？如果说了未来了哈，能够通过所有的法令，我刚才讲过了哈，这不是很简单的哈。如果能通过所有的法令，而且特别强调哈，这个我校长一个声明书哈，把那个他也那个校长的承诺书也特别强调，如果未来如果有污染，那么公所绝对不会做。那它到底会不会污染？在设计的时候，在设计的时候，我们就是用一定，如果所有的法令通过的话，我们一定会用采最新的环保科技的最现代化的建筑，好，那么来做。那么他们的专业，他们专业告诉我们未来。如果用这样来做是不会有污染的。好，我们先谢谢我们的特助。特助这边讲到哈，他们的设计一开始设计的时候，当然都是要朝低污染甚至是零污染方向去做。我们把专业问题请教我们的专家，我请教我们邱委员，到底火化场这样子的一个设施，要焚烧大体产生空气或者是水的污染，这样子的一个量体的设施，相对于是周边环境敏感的湿地，那它究竟有没有影响呢？它的影响程度又是怎么样？这个内政部呢，最近呢，他已经把这个民众要参与湿地保育的这个办法呢，也送到立法院来备查啊。所以将来呢，就像我们特助讲的啊，他会有一个很长的程序啊，要听大家的意见啊，大家来共同来决定。至于说会不会有这个环境污染的问题，任何开发行为啊，都是或多或少都会有，比如说噪音，我们的送葬的这个仪队啦等等啊，它也会有造成噪音嘛。你放鞭炮啦，这个喇叭的声音呢，因为鸟类其实是对我们的这个噪音啊，其实是非常敏感的啊。第二个是水文，大家最在意的是水文啊。这个水排出去以后呢，不管你可能会下暴雨啊，因为像这个地方啊是地盘下陷，下暴雨的时候呢，这个水如果流出去的时候呢，那你这个水到底是怎么排的？会不会影响你的养殖？会不会跟你的周边的这个附近的养殖环境呢是混在一起？还有一个是景观。景观很重要啊，因为我们现在知道现在有一个纳古塔在那边嘛，大家可以看到成龙湿地是一个非常平缓的一个环境，你如果一个很突兀的东西啊，这个景观是很糟糕的啊。那另外一方面呢，这是观光，因为我们的成龙湿地这几年来啊，其实做得非常的好哦。就比如说我们现在有一个国际艺术节，这个也变成我是外地人啊，我常常来成龙湿地，主要是看什么？看这个地方的鸟况，看这个地方的湿地，看这个地方的观光啊，所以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那委员，其实一般尝试讲起来，在湿地旁边不到100公尺的距离就有火化场，这是很突兀也很少见的例子吗？对，我想这个部分啊，其实我们应该要考虑一下它的必要性跟合理性啊，怎么样才是最好的一个规划？好的，那像我们讨论到说，这个火化场要盖在这里，要先通过3关。到底第一个它有没有需要？第二个它到底是盖在什么样的位置哈？第三个当然就讲到后续的配套。我们先不讲配套，我们就讲它开发的正当性。我请教我们今天代表会，我们也有代表来到现场。代表我请教一下，其实公所这次的主张哈，也不是今年才提出，过去的时候就有这样的想法，要来做这个整体一条龙的殡葬园区。那我们代表会的立场呢？我们代表会的监督，还有你今天也看到了，我们实际来到这么多反对的出名，他们就是切切实实在地的反对意见。那我们代表会这边的意见是什么？我代表会
其实是咱含阮乡长是真侪拢有配合的工课。以我个人的立场吼，你这边的火葬场我是极力反对的。你也是极力反对的。一定是对咱地方吼的产业有冲击的。所以吼，有一寡阮一寡同事伊是唔敢表态，伊心肝内是原来是反对的。哦，难道有被打压吗？这我是无讲啦吼。来，应该有真侪乡亲拢会知吧。所以其实，在代表会哈，其实大家原则上大家有一个共识，就是反对要盖。可是为什么还是一意孤行要做了哈？先谢谢代表，我再请教一下我们的自救会的这个朋友们哈。到底现在公所有一个立场说法，就是说我们云林县就是没有火化场啊，所以我们云林县只有一个火化场，可是彰化县没有啊，所以我们这个大体都不够烧，我们顾虑到我们口湖乡的乡亲哈，每次都要排队，都要等时间，这是真的吗？是事实吗？你们觉得他说的所谓不够烧，所以要新盖一个火化场这样的理由说法，你们接受吗？有没有反对意见？因为这件吼，咱乡长讲要去是咱大家民意讲要去。恁敢要去？对啊。所以联署的状况现在是怎样？我亲自走到各村庄去联署，面对咱这乡亲，大家拢可能拢有看过我，我问讲，哪有反对会种场，大家拢反对。哦。有没有超过200人呢？我访问过，我去过3个村庄。3个村庄。2个夜市，1个菜市口。哇。至少接触过的人至少2、3千人，2、3千人，所以不止我们成龙村民反对，周边的村也反对。而且我已经问的先是为主样挨家挨户去问的，都是最真实的民调，最真实的民意。今嘛是几乎都是反对啊，都是反对的，没有几个赞成的。好，我们先听到你的声音，谢谢你这位先生。那这位大哥，我请教，公所今嘛有供也是要考虑到我们乡民的这个真实的需求，不够烧啦。有这样的问题吗？请你站起来说明一下好吗？针对公所跟我们提到说，因为有人跟公所反映说，因为要送葬的时候到虎尾，它的路程比较遥远。但是其实我们私底下我们去联署，我们都很清清楚楚的问，没有一个人会因为说送你的亲人的最后一趟花30分钟、40分钟，他会嫌远。这是不可能的，除非你送的人是你的仇人，所以你恨不得赶快把它烧掉，那可能是另外的解释。但是我们看到都没有这样的一个状况，何况现在的一个交通很方便，从我们这个地方到虎尾那边的一个路程，其实只不过30-40分钟而已，其实它不远，跟城市比起来，都市它要送一个葬，动不动就要1个小时，因为它比较有交通的路况，它比较会塞车的情形。这样比较起来，其实我们一点都不会觉得远。这第一个。刚刚我们委员也提到，就是说，污染是一回事，事实上更需要探讨的是需要性。到底有没有开发的正当性？要不要？对，我们刚刚提到说，我们虎尾那边已经有一个火葬场，它的年去化量是15000具大体，但是我们云林县。就平均年度下来以后是大概5300到5700，那也就是说它的使用率只有到40%，就它还有很大的量，还有很大的量，对，可以去来处理哈。是。对，那再来一点的话就是说，因为我们现在云林县从早期10年前的89万的人口，到现在已经变成71万的人口，表示什么？就是它外移了。对，那为什么外移？因为这边的工作机会或者是生存环境比较差。那现在一个很重要的状况是怎么样？就是说，经过我们养殖，经过我们观光旅游，那生态的一个旅游，慢慢号召一些年轻人回乡来创造一些所谓产业的一个生机。那它当然会带动地方经济的一个发展。那慢慢的，这个所谓的年轻人回流，其实它会帮助政府、帮助地方很多事情，因为地方我们这个偏乡地区都是年纪老大的人，那没人照料。那这个是一个政府很头痛的问题，所以现在就怕这整个这样的发展情况会戛然而止。我们先谢谢这位先生。好，我们先回归一个问题哦，到底这个火化场有没有必要盖哦？公所这边提出来的说法是说现在不够，那到底够不够？让事实来说话哈。各位乡亲朋友，我们看到彰化、云林县跟嘉义县3个县，就只有云林县的虎尾镇有一个火化场，叫做惠来火化场。这个惠来火化场呢，总共有6座的火化炉，然后一座呢，一天最多可以烧到7具的遗体，一天最多的服务量就是42具。那刚刚那位大哥讲了，一整年算下来是超过15000具的最大的服务的量哦。那我们还不要讲说哈，在今年9月份的时候，
这个未来的火化场还要再新增加2座的火化炉，所以到时候就有8座喽。所以它整个的运的产能还可以再提高将近40%。好，那这样1年可能就将近来到17000喽。17000，我们不要讲说可能不是365天每天都能烧啦，它可能还有一些岁修啊，还有一些看日子，不是每天都来烧。好，那我们就把它拦腰砍一半好了，我们就当做是100多天来算，那就是大概8000具的这样的服务量。那我们统合彰化、云林跟这个嘉义3个县市算起来，大概是最多1年，往年的例子大概是最多到7000具。那8000减7000，还有1000的空间呢、那这个未来火化场的这个空间不要实际利用，就要马上来新开一个在我们的口湖乡，这个到底有没有需求？这个正当性、合理性，我们先请观光所好好的来跟我们说明，真的是有此需求吗？最主要就是说，大家担心的就是污染，那污染的空气污染、水的污染。空气污染我讲了哈，如果用最新的那个环保科技所做的，他们说污染是没有了哈啊，当然了，到时候如果检测结果是有污染，当然不能让它建了。可是那都已经盖好了啊。没有了。好。各位乡亲，只有保持冷静，我们才有可能继续往下谈，这才是我们要的，好不好？特助。没有错，这是一个计算方式的哈，其实有可能那个计算那个方式可能认知会有点差距的哈。我再讲一下公所的立场了哈。没有错，如果说因为我们那个会来错，现在有6座的那个焚化炉，那如果说每一天能最大量是7具的话，那总共有42，如果乘每一年1年就365天，那这样算起来应该是1533具哈。1万吧，不是说错了，15330具。听起来是非常够的啊，那为什么还要再盖啊？对，你听我讲哈。那如果说1年365天，可是像那个是103年，不是102年，5707哈，那是103年的会来说总焚化的数量哈。那如果说我们找去年哈，就是103年，它的好的日子，我们都在打乱跨合率了哈，大家都会看好日子嘛哈，好日子只有124天，124天，所以没办法全烧满。那如果乘100用124乘42的话，多少？是5208具，那应该用5707具除5208具，这样是109.58%了。那我先请教一下，好，假设这个会来火化场，大家的习俗就是要选好日子烧，所以它只有半年可以烧。那一样的问题，如果你没有通过奖励的方式或一些设计配套来让它的运能可以真的提高，你就先新盖一个，那到时候也是只有烧半年，也还是在空转，等于是一个蚊子的火化场所以你们这样盖是不是有点急躁呢？最主要是也不，这个只是一个用数据、用数学的数据。另外一个实际的状况是这样子，如果碰到好日子，大家要抢，大家要排，不一定是没有办法一定以42来算，所以碰到好日子的时候是排不进去。好，谢谢你，公所。像大家好日子的时候，大家排不到，可是为了这个，值得拿我们所有1年200亿的这样养殖的产值、这样的成本去付出这样子的代价吗？这是值得的吗？我们先来看一段我们特地来这边做的新闻报道，实际去收集我们在地乡亲每一个人不同的意见。你先来看2团分析报道。抢救成龙湿地，建设火葬场。天时热发发的，大家世鬼难命，台上嘅很出不满。国较热，国较热，咩爱起出来？迄个有错火化场，却起啲眼无较顺好来做连杀，我用的上咯。这次专程回来，参加这一次的活动，为什么？当然是要抗议我们的乡长在我们这边设置火葬场。大家拢认定讲，这海产上好食，上好食就对啊。迄去到别地拢当然才袂调啦。即摆互中华火葬场来哦。就安尼，看这面面这生活，都大不能加大，这个办的无人来买啦。某位大厦沙全部结结的，善良村民讲，假条像系本年确定降级，强就无办法挑起的。近比唔但抢出种大病的人办工作来，还较多嘅系野外装备带点声音呢。
转来家乡行上街路。担心以后的未来，对，因为小孩子身体因为烟的关系污染，对。当然是会带来就是不好的影响啊，然后也会影响到下一代，然后这边的居民也赖以为生的产业也没办法继续维生。像你们家是做什么的？会怎么样担心？就渔温的渔温产业，对，说零污染，其实还是都会有污染。对亚洲总体来讲，亚摆嘅事件係前台嘅事情，故所家長嚟發起嘅第一擺50年來按台嘅遊行，希望大家向下企出來表達訴求。主管單位園林園長處地順風聽聽。園長本單講好而來，三望來，臨時改做副園長出面。我代表李金佑、李管理，我各位報告哈，就是咱的愛護咱這片土地，保護我們的濕地，這是我們不變的政策。1個多禮拜以前，那麼鄉公所哈，他們對於這個火葬場的新建計劃有送到我們縣政府，那麼縣長以基於這樣的原則，就把這個計劃書退回去，因為還沒有進行環境影響評估。一整年鄉公所200送件，只不過也分計劃根本就算無填圖。你第一步無做，你就直接跳去行政工作，表示啥？表示恁黑箱作業，表示啥？表示恁無重視咱的民意。鄉民的意見我們都聽到，我們也知道。至於說這是程序問題，我們未來都會召開公聽會。還有，那碰到環境影響評估審查會的時候，一定會邀請我們自治會的成員跟我們的鄉民一起參加。羅倫大社帶得人馬大插腳，向下訴苦家園。火化場嘅計劃，既然老大家保衛環境嘅時，變到行下嘅節。在地方来讲，大家几乎是一面倒的反对这个火化场的兴建，因为会对我们的整个养殖的产业，还有在地居民的生活、未来的生态观光都会形成冲击，所以大家是不愿意的。在这样的一个基本的民调的反应之下，其实我们更简单来讨论到说，乡公所如果真的想要盖这个火化场，它有没有能力盖得起来？哈，我们来看一份简单的资料。其实呢，这个用地大概取得上是合法的，没有问题。可是这个园区的新建总经费呢，要3亿4000多万元哦。这样的经费的补助来源有2个，一个是来自于中央，要1.1亿；自筹款就是公所自己要去准备来的钱，要2.3亿，这么多才能够盖得起这个园区。那口湖乡公所的年度总预算3000万，那也就是说2.3亿。8年份的年度总预算才盖得起来，那是要怎么办？这个钱要举债吗？还是你们的筹措来源是怎么样？这个可以请公所来回应吗？那没有错，那个内政部补助是这样子了哈，它的殡仪馆哈，还有火化场各是4000万了啊。那另外那个炉子哈，那个炉具哈，那个火化炉不算了哈，火化炉不算了，它可以每一具补助300了。好，那你们2.3亿自筹款来嘛？有可能这个等于说不够嘛，不过有可能我们会分期。分期争取，因为因为它是一次嘛，就是说8000万，对不对？对。所以有可能是分期。另外有可能公所会用那个有没有那个现有那个纳古堂那个本来是公共造厂，6000万已经还完了，那剩下就是可以挹注。好，那这个火化场呢，除了盖要有预算之外呢，还有一个就是它的程序问题。这也不是乡公所说它的地，它要盖就盖哦，没有那么简单。就是我们特助讲的，它还要送到云林县政府，它的整个环评书要送到云林县政府的环保局，它的计划书又要再送到民政处，2处都通过之后，它才有可能。可是乡亲朋友也很知道，云林县政府已经连续3次退回了他们的这个计划书跟申请书。特助，我请教你。云林县政府包括县长在内，他也已经很明确的表态：第一，他认为云林县不需要再有火化场；第二，认为成龙湿地的环境相对敏感，也不适合盖火化场。所以，包括云林县的县长已经有这样的主张，我们公所也已经接到他连续退3次，认为这个资料条件都不足，不适合。我们公所有没有可能在这里就喊停？如果说依照程序是一次要送了，再补件嘛。对，补那个计划书啊，补该有的文件。你们现在已经被退回来了，对不对？对，他县府已经退回3次了。对啊，那你还要再送上去吗？再补了。还要继续补啊？为什么呢？不了不啊，那如果没有用就没有用嘛，那到以后就这样子嘛。那这样好像听起来，可以做也可以不要做，那一开始要做的立场。我们现在也在质疑县府他退回原因，他退回原因跟是不是合乎程序法，就是说行政程序法。那你们还要继续补件再往上送吗？这个
就是说，我们公所是认为说有这个必要、这个需要了。哦，所以还在继续做。所以对，还在评估。其实这个都在评估中间了。特助我们要做环保，没有决定性了。要做环评吗？当然要啊。有去做开始招标的环评来做相关的。未来要做，未来要做，未来要做，未来如果要继续送，就是要做。所以我们现在要做，所以你要继续再做环评，有吗？你们有要做？如果说要继续种要做的话，也要做环评那个说明书那个。如果我只能问你，因为你就是公所就主张要做的，那有没有要做呢？目前可能看这个状况，好像有准备要做。好。你先下回下，我继续准备，你同大家对公所你下讲，还会做，贷款金都反对，民意也反对，公所还坚持会做，到底了解理由又合理吗？你下回下，杨屁股准备继续开放讨论。都转到村民台会改讨论现场。我们在录制村民大会的时候，也郑重邀请了云林县政府。那县政府的态度其实是友善的，他表示说，其实也跟地方的乡亲表达了，其实是不支持这个火化场在我们的非常珍贵的成龙湿地这边盖起来的哦，是有这样子的一个声音表态。那当然，这个地是公所的，公所它有自己的主张权可以做，只是呢，最后的决定还是在县政府，县政府可以用程序来背革他们不觉得合理的这个开发案。现在乡亲听到有基本上这样子的回应，大家还有什么样的意见？开放给现场，这位大姐是吗？我嫁到这里来已经10多年了，对啊，选择住在这边是因为这里的环境是我所喜欢的，而且是我希望我永远都可以住在这里。对，那为了我的小孩，我坚决反对火葬场。对，谢谢。对小孩子不好是什么呢？噪音污染，我没办法接受那个每天那种就是乐仪队的那一些精神轰炸。对，好的，谢谢这位妈妈讲出了她的忧心。还有乡亲朋友也要提出意见的吗？来，这位，我是那个成龙湿地环境解说员之一。哦，你是解说员啊？我们要的是保护湿地，然后结合教育，这样子我们的下一代才会有希望跟未来。谢谢你的诉求，我们听到了。我看到好像一些阿伯要讲话哈，来把你的意见讲出来。成龙湿地自委员台风了后，到现在孕育了很多这个丰富的这个遗言。而且每一年的季节不同的时候，它的每一个季节的鸟类啊，这时常在更换。这是非常珍贵，经过咱这个国际的这个野鸟协会认同，和因老拢众认真来做一寡。我想讲，拿到这片水，做了很多这个小帆船，会栖息会更多。因为每一年这个湿地吼一直存下去，那么本来还有这个芦苇一寡啥物，这么孕育了很多的鸟类。那么经过了地层下陷了，一片破隆隆，所以啊，然后小帆船会栖息，那会更好。我相信讲这种观光啊，是一个珍惜的物件，乡长那无爱甲珍惜的，真可惜。让乡亲来讲讲他们自己口湖村哈，这我们的成龙村，他们有什么样的反对意见？这位小姐，伫个伊要起这个火葬场的这个主要动线上面，旁边就是咱的滨海国家风景区，然后伊的顶头就是咱的金湖休闲农业区，然后伊今仔要起，吼，我只有2点，请问咱公所。吼，咱这发展员讲，咱是甲人带入来物件卖出去，咱若是起火葬场，是死人入来物件卖出去，就是这样。再来就是说，这个湿地伫咱这个地方的重要性，因为这几年阮咧推动这个生态的旅游，是为包含这个产业的旅游，是环环相扣的，而且是以点线面的方式在发展，然后是跨区域的哦。我们现在是口湖乡是一个中心点哦。如果乡亲恁家想看卖咧，咱为南到北，吼，为北到南叫做麦台市口，就是卖了大西四湖口湖，口湖是伫上尾站，为北港出来就是北港水拿甲口湖，这条叫做金水164。哦，金水164。好，我们来发展 L 型的观光旅游带状，不是很好吗？相当有潜能的，非常有潜能。好，谢谢，谢谢你。整理乡亲发言的2大意见哈。第
第一个在地的发展现在是一个关键，因为我们新建什么样子的产业类型、产业的趋势，它可能不是看现在而已哦。像大哥讲，要看到未来的50年、100年。如果说我们这个殡葬专业园区一条龙的盖下去，将来是不是就往那个方向去走？那如果我们现在是把握在我们的成龙湿地的生态观光，好好把它做起来，是不是影响我们口湖村未来50年、100年它整体的氛围？那还有相信提到第二个问题，既然我们就在成龙湿地旁边，虽然它是后天形成的，可是它的美一样有价值，我们的成绩也做起来了。刚刚相信提到，我们能不能返回来，不要再污染环境，好好的来利用我们的湿地？湿地是可以利用的吗？邱委员，如果湿地要利用，乡亲朋友可以用什么样正面的方式？对我们的乡公所来讲，也是绝对价值、绝对有好处，值得我们的蔡乡长好好的来接受，好好来思考，可以去转型改变的呢？请你回应。我们政治人物呢，不能只是想到现在的利益，而应该考虑到我们未来子子孙孙的福祉啊。所以你可以看到，像全世界啊，都是这样子来保护所谓的里山里海，加起来的土地、咱的海啊，那应该好来保护啊。你看全世界，它还发行什么押票？哦，就是将来来保护这个湿地呢，它发行这个邮票。你看这张邮票呢是美金15块，其实是捐出来的啊。鸭跟湿地是有渊源的，这样。其实保护湿地最早是这样子，外国人吃鸭子，但是他不养鸭，他其实为了保护这个湿地呢，才会有鸭子飞过来嘛，才没去打鸭子啊。当时是说是从这样来，但是现在已经不打鸭子，是来保护湿地。但是保护湿地呢，必须要有一些特色啊。所以我们现在成龙呢，已经慢慢地方有这个认知，也有这个特色。我举一个例子来看，像这个秘鲁啊，有一个叫3000公尺高山上面叫做迪迪克克湖，哦，那我也去过。这个湖呢非常有意思啊，它这个湖上面的这个人民呢，住的地方是芦苇造的岛，它的房子也是芦苇做的。他们的船都是有特色。那委员，我请教一下，就我们现在的成龙湿地来讲，我们周边都是我们农以这个乌金的养殖渔场。这个渔场跟湿地是相辅相成，是好处的吗？当然是这样子啊。所以成龙这个地方或者是口湖乡，最重要的就是它的产业啊，包括我们附近啊这个地方，不但是养殖乌子，还包括水面的那个大沟啊，它其实是韩籍最有名嘛，全国最好的。所以这一带的环境啊，是要大家一起来保护。你可以看到这个当地这个迪迪克克湖呢，他们的这个船呢，其实是芦苇啊编织出来。就像我们为什么要保护大甲溪？大甲溪的蔺草就是做成大甲溪的草帽或者是草席。那成龙湿地呢，就像我们刚刚这位小姐提到的，我们将来发展生态观光是非常有希望的。因为从鳌骨是这个包括成龙这一带，全部都是低洼地，都是非常重要的湿地环境。我们不能只是看到成龙，而应该是看到这个周边环境呢，整体的网络啊，生态网络。因为鸟是会飞来飞去的，不是只有今天坐在成龙啊，它可能明年到了鳌骨啊，可能是飞来飞去。所以保护湿地其实是非常重要。这个是韩国的例子啊，推动生态旅游。是，谢谢委员。公所的苏特助，我也要请教一下，公所现在念兹在兹就是要帮我们处理我们乡民的这个后事问题，可是怎么没有想过，我们在乡里面就有一个天然宝贵的资源，我们的成龙湿地，我们可以带来的营收，我们可以带来的周边效益，那是更高的，更需要你们投注心力去加强的啊。我都为了希望把这个偏僻落伍的口湖乡，看怎么能够带动发展，不止成龙湿地，我们都要希望说把它结合，从渔港那边一直结合下来。对，成龙湿地还有我们的154现在志龙池那个未来应该都要开发，通通要开发，把它连接起来。未来也是一个很多。所以你们有这样整套的规划，可当时为什么还会想要做活化厂？好，来，我现在讲这个了。那时候这是根据那个人生来走的，人家专家人来讲，他说没有污染。第一个，他说空气没有污染；第二，他水，他现在是用干燥式的处理方式，所以也没有废水。那我再请教一下特助啦，假设它真的就是零污染，像你讲的那么好，你觉得零污染的火化厂跟我们的成龙湿地是没有违背的，是可以融成一体的，是这样子吗？是，假如啦。假设了好，谢谢你，谢谢你。是零污染了哈。OK。但是以后都要经过很多的程序啦，包括环评呢，不要干这个鬼，不是我讲无污染的无污染的，还有你两个专家要。我们听到特助他其实个人表达的意见他自己也是站在乡民这边，他也反对，而且他也觉得我们的自然生态这么好，应该连成整套来规划。好，那希望真正的在这个主导规划的这个相关单位，能够真正听到这样的声音。在这样的激烈讨论的时候呢，我们呢要透过美丽的画面、宁静的声音，来先好好享受真正的认识体认我们这个成龙村的成龙湿地它到底有多美。我们回来再继续讨论。
唱吹嘅聲音係人還有學嘅學，啲樓梯梯對話。有聽到聲無？啊，你聽這種聲是對對出來，有可能就是龍要同你講話，可能就是這個環境，可能就是這個風。李朝聰今年第一擺加入神龍實體藝術節嘅行列，佢唔驚一條壓力，老神龍村太細朋友強化集權亞地土地。我們完全不了解，所以我們沒有包袱。可是有另外一個更可貴，就是因為我們不了解，所以我們來這邊學到了很多東西，是我們以前沒有想過的。比如說濕地怎麼保護，那他們怎麼跟這個地方做互動？因為這種繩子是那個塑膠繩，所以它綁這樣就已經很緊了。啊，這一條線就是每一個間隔裡面就有2個蚵仔卡。睇書簡單寫書，然後一隻又一隻學嘅學串起來。就算作為實踐，幾條嘅數字工本學嘅學陌生嘅。富區內神龍國小嘅小朋友，咪同歡喜來做細聲藝術家，然後一條油流強下數股實體。心臟是我做的，所以我做的是最重要的一部分。用我的愛心編織的那個蚵仔卡，讓它活起來，所以它總有一天也是一樣會活的。這個藝術節活動讓我知道，就是原本蚵仔卡就是微不足道，讓我現在知道它有就是很多的用途可以拿來裝置。像我們從學校走過來步行這樣，小朋友的速度慢慢走，大概5分鐘就可以走到這一塊濕地。它現在珍貴的地方就是在於鳥類的種類很多，冬候鳥的種類也夠多，讓我們可以做鳥類這一方面的學習。如果我們不繼續保留這樣子的環境，甚至去破壞它的話，那對於我們小朋友要來上課有一個很方便的生態教育環境的話，就影響很大。20年來，神龍村大部分嘅農田因這海水多乾，嚴重鹽化。土地既鹹到做得個冇辦法耕種誒。這個濕地是鹽水的濕地哦。那早期來你們看得到，也有墳墓泡在水裡面，甚至小廟也泡在水裡面。那對當地居民來講，這是一個不可回復的環境問題，他們也感到非常的無奈。希望透過這些藝術家駐村，然後陪伴當地人共同去創作，讓他們去接觸這個濕地，進而來保護它。This year we have seen a lot of the villagers also come out to help the artists. So I think everybody is very involved in this project, and I think they really like having the international artists in the village helping to bring attention to Qianlong and the problems with the environment. 地方居民用心批地亞地畜送嘅土地。當地的居民提出反對火葬場，就是為了能夠保護這塊濕地，能夠讓這個需要留在環境的好東西繼續留存。那他們主張，火葬場不要進入到他們陳龍村濕地的範圍裡面。那這個部分當然我們尊重在地居民他們的看法。風天天的吹，夕陽照過來。遊山遠處嘅海岸，當成嘅留地，大概神龍村民嘅心肝頭度。因為看到了濕地的重要性哦，民間這麼多年來努力哦，今年2月正式通過了這個濕地保護法哦。那我們也知道陳龍濕地過去呢，算是在這個國際級、國家級跟地方級，它是屬於地方級的濕地。不過我們就要問一下鄉公所，到底有沒有重視我們的陳龍濕地？因為陳龍濕地現在在這個保育法通過之後呢，它現在變成是所謂的暫定的濕地。你們會主動跟縣政府一起來把它提報，變成一個正式的我們引以為傲的陳龍濕地嗎？當然，公所的立場也是一樣，我們也是要發展濕地啊。我們當然有機會，希望說能作為國家級，當然不是它當然有條件了啊。所以你們決定肯定陳龍濕地一定要提報的。那這樣提報陳龍濕地是表示你們對他們的重視。那這個旁邊的火化場會再做慎重考慮嗎？因為我們專家所講所看的所他們看到他們的整個報告，那未來呢，如果能建的火化場，它是很漂亮的。它不是像一般的很突兀的，所以它都是零污染。可是，在觀感上呢？對，觀感上很漂亮。它未來還是個公園，民眾抗爭的也其中的一個最主要的一個原因，噪音。但是我們公所已經在代表會已經通過我們那個殯葬的那個自治條例哈，已經明定所有的陣頭，未來陣頭所有的喪葬治喪陣頭不能進入園區。今天代表我們來到現場，代表
其实代表会某种是代议政治嘛，你也是要倾听地方民意的声音，然后把这个民意声音来好好的监督我们的公所。对这个案子，我们现在看到今天录影的现场所呈现的声音，全部都是反对的，而且反对的理由都句句在目。那针对这样的反对，这个案子也已经被退回来了。公所这边说还是要继续送，这个继续送可行吗？这个继续送还要让他继续送吗？在我的立场啊，我这几天开会，我一定会咨询我们的乡长。看他真的是不是需要再继续送这个案子？我个人认为是应该推动我们这边的产业跟观光，不用带来这个火葬场。乡亲朋友，现在将时间开放给你们哦。针对我们的成农湿地，针对我们这么广泛做起来的这个养殖产业成绩这么好哦，这个火化场现在要盖不盖，就在这一瞬间要讨论了哈。再把你们要补充的意见再举出来的。那个乡公所这边一直在讲说什么不会有污染，零污染是专家讲的哈。那有那么更多的专家讲的是都有污染，好，难道其他的专家都不是专家？其实专家哈最容易被这些什么所谓的单位哈给拿来利用，哦，人家说画靶再来射箭，射箭以后再来画靶哈，就是你如果都已经有定见，我就是要做了，那你找来一堆的专家，那就是你手上打人的棍子而已啦。你就是会去符合他去做出那样的结论，那样的结论不会服人。所以一开始不适合盖就不要盖，就不要就是不适合盖理由了。其实距离那个道理都非常的清楚，每一个人都了解，为什么还一意孤行？好的，谢谢你，你的声谢谢音我们也听到了。还有乡亲朋友要发言的吗？我们给开放还没有讲过话的哈，大哥你再等一下。在南投那边，它也是用零污染的设施，可是它也必须要有冷却设备。是。那冷却设备既然它是设备，那一定就会有2个故障的因素，有可能是人为操作不当，还是机台本身的sensor系统可能也是机台问题，那它可能会因而造成一些故障，然后就把一些污染物排出。那污染物排出就已经排出了，即使你再来挽救也没办法挽救。还有乡亲朋友也要把意见提出来的吗？再开放给我们，还没有讲过，今天都来到这么多人，那个阿伯戴帽子的阿伯，地方政府的首长都是民选的，应该跟我们老百姓是站在一起的，应该是做伙的。咱百姓的大家拢反对啊，应该是带咱这地方的百姓来向中央政府来反对才对。想无讲中央政府也不强迫咱，你大家当作粪扫的物件。你要来争取，我感觉讲足奇怪。透过一个陈佩琪女士咧讲奇怪耶，真正奇怪耶。应该是叫阮百姓大家徛做伙来挡中央政府才对。好，这是我的意见。谢谢。乡亲朋友说不要盖，反对盖，奇怪耶，哈。还有乡亲朋友要反映的吗？我们最后时间再开放给，还有没有人要讲的？我先代表我的女儿，今年国小4年级，她说一句话，她说：“爸爸，盖火葬场的地层下陷的话，盖下去不是被水淹走了吗？你盖什么？盖那个干什么呢？”她是我女儿问我的第一句话，我说：“对啊，我们乡公所就要盖，我不知道她为什么就要被供奇怪呢。我们这么多人，每一次的聚会都跟她讲说，我们不要盖。刚才。”每一个乡亲都有提到，这里的经济的规模、经济的产值，一年至少是200亿了。那你一个火葬场盖在这里，你的计划1年6000具好了，一具8000块，8000块，总共1年才4800万，不到5000万，不到5000万，不到5000万的东西跟200亿的这个产值来比较，哪一个比较多？400比1啦，这个怎么比啊？就单单一个数据就可以把这个乡公所的这个主张打死了。谢谢你。好，我们讨论到几个部分哈，到底需不需要盖？乡亲说真的不需要盖，没有人会因为要送亲人的最后一程，连40分钟都不能等。第二个，盖的地点位置适合吗？就盖在我们成农湿地不到100公尺的地方，影响到是整个生态产业链，适合吗？大家都知道答案。第三个，有这个经济的效益跟利润吗？5000万对200亿。谁大谁小，大家心里都有答案，也希望公所方面可以真正的来斟酌考虑。最后一次好像还有看到一位乡亲，那个大哥还是把他，大哥，请你针对今天的讨论讲重点。早期的口后乡这所在，能够做风头水尾，是哪少年人拢会离家去到这外口趁食，因为就歹趁食，
是咱尾拢会倒来，就是因为过去的政策反弹无做，所以咱做啊，争取你永续区来造就今仔日永续业遮尔啊发达。少年等下到遮，简单讲，一教堂来讲，伊至少讲无几十万人读嘛有。伊即摆讲，一个少年人出去趁，做22K， 一年嘛趁20几万。我讲意思就讲，今仔日火葬场设伫遮，伊拄好伫咱合作口湖的即个所在中央，影响的整个的合作永续业，对咱未来要转来口湖遮少年人，伊根本打退堂鼓，做落啊，口湖无未来啊嘛。是，好，谢谢你这位大哥。最后的时间，我们也请委员来针对这样子的议题。你看了那么多的湿地的这个抗争运作跟发展，我们的成龙湿地的案子旁边要盖一个火化场，这个它的真的在尝试上的合理性，还有今天听了这么多的讨论，公所也陈述了他们自己的意见跟说明，这方面的合理性，您是立法委员，在中央怎么监督？我想这个乡公所这边有提到啊，或者是我们特助这边有提到零污染。我是环保的这个领域出来的啊，零污染是个理想啊，没有全世界没有什么零污染的问题啊，零污染是不可能的啊，只有或多或少的污染啊而已。所以我想这是必须要去厘清的。但是这个地方的合理性跟必要性啊，是我们重新要去检视。我会比较期待呢，如果地方上的声音是几乎是一面倒的反对。那么县政府应该要有所作为啊，就退回这个案子啊。那么在中央，当然要经过一些预算的一些编列等等。我想我跟其他委员都一样，在中央一定是支持大家啊。那但是我希望行政机关呢还是要听民意。所以今天各位的声音呢，人民最大，我一定支持你们啊。谢谢。好，谢谢委员。最后，我们时间也交给我们的乡公所。大家的声音，委员的声音，我们的代表声音，你都听到了。非常感谢主持人，嘛感谢大家了哈。再次重申一下哈，当然以后了哈，以后我们找一个，我们会办公听会，然后大家再来讨论，我们把这个议题把它恢复为理性跟专业，好不好？其实你讨论到俩下呢，包括咱一个推标，应该向前都是采公道，记得会加向某会安用该佛法冲，因为去大类个环境污染，可能唔系俩下单上上就上会出来，规划会得个东西哦。当然，为了匆匆求求，大家会强下来强心大病，恢复安尼个好家人。呢种系今尾村民大会来到俩个求夫向来亲热讨论哦，非常感谢大家收看，祝大家天天快乐，再会。